大家好，我是丽姐，欢迎大家来听相亲故事，感谢大家的订阅。今天给大家讲一个让我感触颇深的故事，关于大陆女孩和台湾男生的婚恋差异。这个故事啊，简直是一波三折，堪称现实版的偶像剧，让我这个见多识广的红娘都忍不住感叹命运的神奇安排。故事的女主角叫林雪，今年29岁，是北京一家3甲医院的心外科医生。别看她年纪轻轻，技术那叫一个过硬，拿手术刀的时候，那双手稳得不得了，连主任都夸她是科室里的好苗子。林雪不仅医术高超，长相也是没话说，身高1.68米，皮肤白皙，一双大眼睛炯炯有神，一头乌黑的长发披在肩上，走在医院里那就是一道亮丽的风景线。每次查房的时候，病人家属们都夸她仙女医生，说她长得像电视上的明星。但是林雪的人生并不像她的外表那样闪闪发光。丽姐，我这辈子活得太累了。林雪坐在我的红娘工作室里，眼圈通红。我递给她一杯温水，轻声问道：怎么了？慢慢说。林雪是国内顶尖医学院毕业的高材生，但是背后的辛酸却鲜为人知。他的父亲曾经是一位外科医生，在他读大学那年，一台手术出了医疗事故，虽然不是他父亲的直接责任，但是作为主刀医生，压力和指责全都压在了他一个人身上。那段时间，我爸整夜的睡不着觉，他说自己愧对病人，愧对家庭。林雪的声音哽咽了。有一天早上，我妈去敲他书房的门，没人应他，他选择了离开这个世界。天哪，我的心狠狠地揪了一下。医患关系的紧张，在我国确实是个大问题，没想到会造成这么悲剧的后果。那时候我正在读大3，一边是巨额的学费贷款，一边是父亲留下的医疗事故赔偿金，还有我妈林雪的母亲在丈夫去世后悲痛过度，加上长期操劳，身体每况愈下，最终被确诊为自身免疫性疾病，需要长期高额治疗费用。我妈的药费1个月就得7、8千，再加上定期的检查，我每个月光是这块就得拿出去1万多。林雪说，我实习的时候，白天在医院转科，晚上就去咖啡厅打工，有时候忙得腿都站不直了。这么坚强的女孩，听得我心疼不已。林雪就这样一边还债，一边拼命工作，一个人扛起了整个家。现在我工作稳定了，但还是觉得喘不过气来。医院的工资说高不高，说低不低，但是在北京这个城市，租房子、养家，还有妈妈的医药费，每个月都是紧巴巴的。听到这里，我明白了林雪为什么会来找我这个红娘。在她的心里，好的婚姻或许能帮她走出困境，找到人生的另一条出路。丽姐，我不奢求对方多有钱，但至少要能帮我一把，让我喘口气。我不想再这么累了。林雪的眼里闪烁着期盼。我觉得我条件不差，找个条件好点的男人应该不难吧？我点点头，确实，像林雪这样的女孩，条件是相当不错的。名校毕业，3甲医院的医生，长相出众，还很孝顺。这样的女孩，在婚恋市场上是很抢手的。有个事情我必须先跟你说清楚。林雪抬起头，眼神坚定，我必须要有彩礼。我挑了挑眉毛。现在的年轻人对彩礼这个问题越来越开明了，很多城市女孩都不太在意这个。我知道现在很多人觉得彩礼是封建陋习，但是丽姐，我真的需要钱。林雪眼睛里闪着泪光，我妈的病情最近又加重了，医生建议她去美国做一个新的治疗方案，要20多万。我的积蓄根本不够。我理解地点点头。彩礼在我国很多地区依然是婚姻的重要组成部分，虽然城市里的年轻人越来越不看重这个，但是在特殊情况下，这确实是一种经济支持的方式。林雪啊，你放心，丽姐我会帮你物色合适的对象的。我拍拍她的肩膀，不过你也要记住，婚姻是2个人一辈子的事情，不能只看重物质条件，感情基础才是最重要的。林雪点点头，我明白，丽姐，我不是那种特别势利的人，只是现在实在是走投无路了。就这样，我开始为林雪物色合适的对象。考虑到她的情况和要求，我给她安排了几次相亲，但都没有特别合拍的。直到有一天，林雪兴冲冲地给我打来电话，丽姐，我谈恋爱了。哎呦，这么快啊？是我介绍的哪一个？我惊讶地问道。
不是你介绍的，是我在医院认识的一个病人家属。林雪的声音里带着从未有过的甜蜜。他叫陈俊，是个台商，在北京做生意。台商？我挑了挑眉毛。那你们是怎么认识的？林雪告诉我，陈俊的父亲在北京出差时突发心梗，被送到了他所在的医院。当时情况紧急，林雪临危不乱，凭借高超的医术救回了老人的命。他爸爸醒来后，第一句话就是问，是哪位医生救了我？林雪的声音里充满了回忆的温情。然后陈俊就来科室专门感谢我，还送了一大束花。我听着这个浪漫的开始，心里却有些担忧。毕竟两岸的婚恋文化差异是很大的，特别是在彩礼这件事上。林雪啊，你知道台湾那边对彩礼的看法和咱们大陆不太一样吧？我小心翼翼地提醒她。知道一点点。林雪犹豫了一下，听说他们那边不太重视彩礼，但是陈俊家条件应该很好，他爸爸住的是特需病房，一天就得好几千呢。我叹了口气，这孩子啊，还是太年轻了。台湾地区确实经济发达，但是他们的婚姻文化和咱们不一样。在台湾，彩礼不像大陆这么普遍，他们更注重聘金，是男方给女方的一笔钱，但金额通常不会太大，有时甚至就是个象征性的数字。真的吗？林雪明显愣了一下。是的，台湾地区的婚嫁习俗更注重嫁妆，也就是女方陪嫁的东西，而且他们很多家庭都是男女双方共同出资置办新家，不会像咱们这边有些地方，男方要负担买房的全部责任。电话那头的林雪沉默了一会儿，然后说，没关系，丽姐，陈俊人很好，我相信他会理解我的情况。我能感觉到林雪的心情很复杂，一边是对这段感情的期待，一边是现实生活的压力。那你们交往多久了？我问道。才1个多月。林雪有些不好意思地说，但是感觉特别投缘。她还说想带我去台湾玩呢，1个月就谈到去台湾玩，这发展也太快了吧。我心里更加担忧了。丽姐，你知道吗？陈俊特别体贴，他知道我妈妈生病了，还特意托朋友从台湾带了一些保健品给我妈。林雪的声音里充满了感动，而且她也不介意我工作忙，经常下班后在医院楼下等我，陪我吃夜宵。听起来确实是个不错的小伙子，但是婚姻不是儿戏，特别是涉及到两岸文化差异的婚姻，更需要深入了解和沟通。林雪啊，丽姐，我给你一个建议，你们慢慢来，多了解彼此，特别是关于未来生活的规划，包括彩礼、住房、生活地点这些重要问题，都要提前沟通清楚。我知道的，丽姐。林雪答应道，但我能听出她的语气里有一丝犹豫。挂了电话后，我总觉得心里不踏实。作为一个经验丰富的红娘，我见过太多因为沟通不畅而导致婚姻失败的案例，特别是两岸婚姻，虽然同根同源，但在很多方面还是有差异的。几天后，林雪又来我的工作室，这次是和陈俊一起来的。陈俊是个阳光帅气的小伙子，身高大约1.8米，穿着得体的衬衫和西裤，整个人看起来干净利落。他的普通话带着一点点台湾口音，说话温柔有礼，让人一见就有好感。丽姐好，林雪常提起您，说您帮了她很多。陈俊热情地和我打招呼，我笑着点点头，客气了。林雪是个好女孩，我很喜欢她。3人闲聊了一会儿，我了解到陈俊今年32岁，台湾大学毕业，在北京经营着一家进出口贸易公司，主要做的是高科技产品的贸易。他的父亲在台湾有一家中型企业，这次来北京是考察市场，没想到突发心梗，幸好遇到了林雪。我们家真的很感谢林雪。陈俊看着林雪，眼里满是温柔。如果不是他，我爸可能就林雪红着脸打断他，这是我的职责所在了。看着他们你侬我侬的样子，我心里为林雪感到高兴，但同时也有些担忧。那你们俩有没有聊过未来的打算呢？我试探性地问道。陈俊点点头，有的，我们打算明年结婚。我爸妈非常喜欢林雪，已经同意我们的婚事了。哇，这么快就要见家长了，我有些惊讶。是啊，林雪笑的眼睛弯成了月牙。下个月陈俊要带我去台湾见他的父母，那你们对于结婚的细节有什么规划吗？比如是在台湾办还是在北京办？我继续问道。这个我们还没具体讨论。陈俊说，
不过我想应该在两地都办一场吧，让双方的亲友都能参加。我点点头，然后看向林雪，那关于彩礼问题，你们聊过吗？这句话一出口，我明显感觉到气氛有些微妙的变化。林雪的表情僵了一下，而陈俊则露出了些许困惑。彩礼，陈俊重复了一下这个词。在台湾，我们一般不太讲彩礼这个说法，大多数是给一个红包作为聘金，金额通常根据家庭情况而定，不会很高。林雪急忙解释道：丽姐，我和陈俊说过我的情况，他知道我妈妈生病了，需要钱治疗。陈俊握住了林雪的手，是的，我了解林雪和阿姨的困难。我们台湾人可能不太习惯彩礼这个说法，但我会尽我所能帮助林雪和阿姨的。虽然陈俊这样说，但我能感觉到他对彩礼的概念还是有些陌生。这就是两岸婚恋文化的差异之一。在大陆，特别是一些地区，彩礼是婚姻的重要组成部分，甚至会明确提出具体金额。而在台湾，这种做法并不常见。陈俊，你能理解我们大陆这边的彩礼文化吗？我直接问道。陈俊思考了一下，我理解这是一种传统，表示男方对女方家庭的尊重和对婚姻的重视。但在台湾，我们更注重双方家庭共同出资建设新家庭，而不是男方单方面给予女方家庭一笔钱。那你们有没有具体讨论过金额？我继续问道。此时，我明显感觉到林雪有些不自在，她微微低下了头。陈俊诚实地说，还没有。不过林雪提到过她妈妈的治疗费大概需要20几万，我想我们可以一起想办法解决这个问题。我注意到她说的是我们可以一起想办法，而不是直接承诺给予这笔钱。这种表达方式很台湾，他们更强调共同面对困难，共同解决问题。见气氛有些尴尬，我赶紧转移了话题，聊起了他们的共同爱好和未来的生活规划。不过我心里清楚，彩礼这个问题早晚要面对。过了1周，林雪独自来找我，脸上的表情很复杂。丽姐，我和陈俊谈了彩礼的事。他一坐下就直奔主题。怎么样？我关切地问道。他不太理解我为什么一定要彩礼。林雪的声音有些失落。她说在台湾，男女平等，结婚是2个人的事情，不应该让男方承担太大的经济压力。我点点头，这确实是两岸文化的差异。那你怎么回答的？我告诉他，我妈妈的病情很严重，需要大笔医疗费，而我自己的积蓄根本不够。林雪有些激动，丽姐，我不是那种势利的女孩，但是现在我真的很需要钱啊。我拍拍她的手，我理解你的难处。那陈俊怎么说？他说他理解我的困难，但他觉得彩礼和我妈妈的医疗费是2个概念。他建议我们结婚后一起想办法，比如申请一些医疗救助或者贷款。林雪叹了口气，但是丽姐，时间不等人啊。医生说，如果不尽快进行新的治疗，我妈妈的病情会恶化的。我思考了一下，然后问道，林雪，你有没有直接告诉陈俊，你希望彩礼具体是多少？林雪点点头，我说希望有个20万，主要是用来支付妈妈的医疗费。那陈俊的反应呢？他有些惊讶，说在台湾，聘金一般就是几万元新台币，折合人民币也就1、2万。林雪的眼里闪着泪光，她说她需要考虑一下，这件事情她也要和家里商量。我能理解2人的难处，对于林雪来说，母亲的病情刻不容缓，而对于陈俊来说，在台湾的文化背景下，突然被要求给出20万的彩礼，确实有些不太适应。林雪，你觉得陈俊对你的感情如何？我问道。我觉得他很爱我。林雪毫不犹豫地回答，他总是很体贴，很关心我，也很尊重我的工作。那你对他呢？林雪沉默了一会儿，然后轻声说，我也很爱他。丽姐，我从来没有遇到过像他这样的人，他让我感觉到被珍视，被尊重。看着林雪的表情，我知道她是真心喜欢陈俊的，这不是那种为了钱而勉强自己的感情。既然你们彼此相爱，那就应该坦诚的沟通，找到一个双方都能接受的解决方案。我建议道，感情是婚姻的基础，但现实问题也不能回避。林雪点点头，我知道，丽姐，我们约好了明天再谈这个事情。就这样，林雪带着复杂的心情离开了我的工作室，我心里也在为这对有情人担忧。两岸婚姻，除了爱情，还有太多现实的因素需要考虑。第2天，我接到了林雪的电话，她的声音听起来很低落。
丽姐，我和陈俊谈崩了，怎么回事？我急忙问道。林雪哽咽着说，我再次提到彩礼的事情，她说她理解我的难处，但是她觉得20万太多了。她说在台湾，结婚本来就是2个人共同承担责任，不是男方单方面的付出。那她怎么说的？她能给多少？她说她可以给5万作为聘金，其余的钱可以等我们结婚后再想办法。林雪的声音越来越小，但是丽姐，我妈妈等不了那么久啊。我能理解林雪的着急，也能理解陈俊的立场，这就是两岸婚恋文化的差异导致的矛盾。林雪，你跟陈俊说清楚你急需这笔钱的原因了吗？说了，我把妈妈的病历都给他看了。林雪抽泣着说，她说她理解，但是她认为婚姻和彩礼是一回事，帮助我妈妈治病是另一回事。她说她愿意帮忙，但不希望把这2件事混为一谈。我听出了其中的玄机。陈俊并不是不愿意帮助林雪，而是不愿意以彩礼的名义给这笔钱。这是很多台湾男性的想法，他们更倾向于将婚姻视为2个平等个体的结合，而不是通过金钱来衡量。那你们最后怎么说的？我问道。我跟他说，如果他不能理解我的难处，那我们可能不适合在一起。林雪的声音透露出无奈，然后他就沉默了，说他需要时间考虑。我叹了口气。这对恋人之间的矛盾，归根结底是文化差异和现实困境之间的碰撞。林雪啊，你冷静一下，我劝道。陈俊不是不爱你，可能只是对彩礼这个概念接受不了。你们可以换个方式谈这个问题。什么方式？林雪问道。比如，你可以直接告诉他，你现在急需一笔钱来支付妈妈的医疗费，问他能不能帮忙。不要把它定义为彩礼，而是2个相爱的人之间的互相帮助。林雪沉默了一会儿，然后说，丽姐，我试试看吧。但是如果他连这都不愿意，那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挂了电话，我心里为这对恋人捏了一把汗。两岸婚恋看似同文同种，但在很多细节上却有着不小的差异，特别是在婚姻观念和金钱观念上，差异更为明显。几天后，我在工作室里见到了陈俊，他主动来找我，想了解大陆的婚恋文化，特别是关于彩礼的习俗。丽姐，我想了解一下，在大陆，彩礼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陈俊真诚地问道。在台湾，我们也有聘金的习惯，但金额通常不会太大，更多的是一种象征性的仪式。我详细地向他解释了大陆不同地区的彩礼习俗，以及为什么在某些情况下，彩礼对于女方家庭很重要。其实，彩礼在不同地区的意义和金额差异很大。我说，在经济发达的城市，很多年轻人已经不太在意彩礼了，更注重2个人的感情和未来规划。但在一些传统地区，彩礼依然是衡量男方诚意的重要标志。陈俊认真地听着，不时点头。林雪的情况有些特殊，我继续解释，她不是因为贪图钱财才要彩礼，而是因为她家庭确实面临着巨大的经济困难，她妈妈生病了，需要一大笔医疗费，而她自己的积蓄不够。我知道，陈俊表情有些复杂，我理解林雪的难处，也想帮助她。但是丽姐，在台湾，我们更习惯把这种帮助看作是出于爱的支持，而不是婚姻的前提条件。我点点头，这就是文化差异。在大陆，特别是在林雪现在的处境下，彩礼不仅仅是一种传统，更是她解决实际困难的希望。陈俊沉思了一会儿，然后坦率地说，丽姐，我真的很爱林雪，她聪明、坚强、善良，是我见过的最优秀的女孩。我愿意帮助她和阿姨，但我希望这是我们婚后共同面对的责任，而不是我娶她的门票价。我理解你的感受，我温和地说，那你有什么打算？我想和林雪好好谈一谈，不是关于彩礼，而是关于我们的未来。陈俊的眼神坚定起来，我想告诉他，无论遇到什么困难，我们都可以共同面对。我为陈俊的真诚所感动。这个年轻人虽然受到了不同的文化熏陶，但他的爱是真挚的。陈俊，你是个好孩子。我拍拍他的肩膀，去和林雪好好谈谈吧。相信真心的爱情能够跨越一切障碍。就这样，陈俊带着满腔热情离开了我的工作室。我心里默默祝福这对恋人能够找到解决问题的方法。然而，命运的齿轮总是在不经意间转动。1周后，我再次见到林雪和陈俊，他们的脸上都带着复杂的表情。
丽姐，我们有个重要的事情要告诉你。林雪的声音有些颤抖，我心里一紧，难道他们决定分手了？陈俊深吸了一口气，然后说，丽姐，我有个事情一直没有告诉林雪，也没有告诉你。什么事？我和林雪几乎是同时问道。其实我不只是一个普通的台商。陈俊的表情变得非常严肃。我的父亲是台湾某科技集团的董事长，我们家在台湾是有一定地位的企业家族。什么？林雪惊讶地张大了嘴巴，表情瞬间崩塌了。我也愣住了，这个看起来平易近人的年轻人，竟然是台湾的富二代。我一直没说，是因为我不想让人因为我的家庭背景而对我另眼相看。陈俊解释道，我来大陆是想证明自己的能力，所以创办了自己的公司，没有依靠家里的资源。林雪的眼睛湿润了，那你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？因为我想知道你是不是真的爱我这个人，而不是我的家境。陈俊真诚地看着林雪，当你坚持要彩礼的时候，我有些犹豫，我担心你是不是看中了我的钱。我不是，林雪急忙解释，我知道你不是那种人。陈俊打断他，在了解了你的家庭情况后，我明白你是真的有困难。我在一旁听着，心里不禁感慨，这对恋人之间，一个隐瞒了自己的富贵身份，一个执着于彩礼的金额，都是源于各自的考量和担忧。那你们现在打算怎么办？我问道。陈俊握住了林雪的手，我已经和家里商量好了，不仅会承担阿姨全部的医疗费用，还会为我们的新家做好充分的准备。我父亲也很喜欢林雪，觉得她是个难得的好姑娘。林雪感动得泪流满面，我不知道该说什么。谢谢你，谢谢叔叔阿姨。陈俊温柔地替她擦去眼泪。傻瓜，我们是一家人，一家人不说两家话。看着他们相拥而泣的样子，我的眼眶也湿润了。这对有情人终于跨越了文化差异和现实困境，走到了一起。不过，陈俊补充道，我希望你能理解，我不想用彩礼这个名义来帮助你。在台湾，我们更注重平等和共同承担，而不是男方单方面的付出。林雪点点头，我明白了。其实名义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们彼此相爱，共同面对生活中的每一个挑战。就这样，在了解了彼此的真实想法和处境后，林雪和陈俊决定继续他们的爱情之路。陈俊承诺会承担林雪母亲的医疗费用，但不是以彩礼的名义，而是作为未来家庭的共同责任。2个月后，林雪的母亲在陈俊的安排下，去了台湾最好的医院接受治疗，治疗效果非常好，病情明显好转。半年后，他们在台北和北京分别举行了2场婚礼，既尊重了台湾的传统，又兼顾了大陆的习俗。婚礼上，陈俊的父亲亲自向林雪的母亲敬茶，表示对这个新家人的尊重和关爱。婚后，林雪和陈俊决定两地生活，既照顾林雪的事业，也不耽误陈俊的生意。虽然两地分居有些辛苦，但他们的感情却越来越深厚。1年后，林雪怀孕了。她决定辞去医院的工作，随陈俊定居台湾。在台湾，她加入了陈俊父亲的医疗基金会，继续发挥自己的医学专长，帮助更多需要帮助的人。丽姐，谢谢你当初的开导。在临走前，林雪特地来我的工作室道别。傻孩子，这都是你们自己的缘分。我笑着说，两岸一家亲，你们的故事就是最好的证明。林雪幸福地笑了。是啊，虽然有文化差异，但爱情和真诚能跨越一切障碍。送走林雪后，我坐在工作室的窗前，望着外面的车水马龙，心中感慨万千。作为一个婚恋红娘，我见证过太多爱情故事，有喜有忧，有成有败。而林雪和陈俊的故事，让我更加确信，婚姻不仅仅是2个人的结合，更是2种文化、2个家庭的融合。只有相互理解、相互尊重，才能共同走向幸福的未来。大陆和台湾虽然有着不同的婚恋文化和习俗，但爱情的本质是相通的。无论是彩礼还是聘金，都只是形式，真正重要的是2颗真心的相遇和彼此的包容理解。林雪和陈俊的故事告诉我们，爱情需要坦诚，需要沟通，更需要在困难面前相互扶持。他们跨越了地域的阻隔，跨越了文化的差异，最终收获了幸福的爱情。而我作为一个红娘，能够见证这样美好的姻缘，也是一种幸福。故事讲完了，但我想和大家分享一下我作为红娘这么多年的一点心得。
婚姻是人生大事，无论是在大陆还是在台湾，都需要双方的真心付出和努力经营。在选择伴侣的时候，不要只看表面的条件，更要看重对方的品格和两人之间的情感基础。对于两岸婚姻，我的建议是了解文化差异，尊重彼此的习俗，找到一个双方都能接受的方式来解决问题。毕竟，婚姻的本质是两个人的结合，而不是两种文化的对抗。最后，我想说的是，无论是大陆姑娘还是台湾女孩，无论是台湾小伙还是大陆男生，只要有真心，只要愿意为对方付出，只要能够相互理解、相互包容，爱情就会超越一切障碍，婚姻就会幸福美满。希望每一位听我故事的朋友都能找到属于自己的真爱，组建幸福的家庭。我是丽姐，我们下期再见。